欢迎来到女明星新闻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幸福到万家研讨会，关注法理、公道、人心。热门剧集《幸福到万家》于7月20日收官，大结局中，幸福与庆来感情和睦，还有了2胎小菊花，她自己也成了万家庄的新任书记，万家庄也被评为最美山乡。最近，幸福到万家研讨会在京举办。幸福到万家海报，幸福到万家制片人曹平首先回忆了这部剧的创作历程。2015年，大家看到了故事大纲；2016年看到第一稿剧本，经过了5年的剧本修改和筹备。2020年9月19日在浙江宁波开机，2021年2月8日在安徽黄山杀青。经历了5个月的拍摄和近1年的后期制作，这部剧在北京卫视、东方卫视和优酷平台开播。郑晓龙导演郑晓龙介绍，第一次看到这个剧本的时候，就觉得这是非常贴近生活的一个剧本。它本来是根据小说《秋菊传奇》改编的剧本，这个剧本写的是2000年前后的故事。我们做了许多调整，最后成为一个用现实主义态度拍摄的现实题材的电视剧。剧中关于一些尖锐的社会矛盾和一些社会问题，我们也不回避，并做了一些尝试，甚至有一些我都没想到的问题，或者说是想到了不敢展开说的问题，也在这里面提到了。比如很多涉及法律的内容，诸如高考学籍代替的情况，王家的土地被征用的事情等等。与会嘉宾北京师范大学艺术与传媒学院影视传媒系主任教授杨成虎也注意到幸福到万家中对于法理的关注。他谈及在主人公的故事上可以看到了其对于法理、公道、人心这3维要素的执拗的坚持。他突破了单纯意义上农村题材的仅仅讲传统公道和现代公道，就是乡风乡俗和现代观念之间的冲突，他放在了法理上来表达。在这个剧作中，特别有意义的是人物的名字和幸福和幸运。和字代表一个询问，什么是幸福，什么是幸运？姊妹2人之间所走不同的道路，妹妹走的捷径不是人生的幸运，姐姐所坚持的幸福是靠奋斗得来的。而其中高考替考、农村婚恋风俗的恶习和陋习、土地的风波，这样的话题性在作品中都被作为重要的情节设置，作为支撑人物性格和人格成长的重要的支撑点，是在农村题材的电视剧中解锁的新场景和新话题。同时，幸福到万家也在现实主义、现实题材的创作中，把握这个时代的社会心理和关注的核心点，用艺术手法转化为我们可感受的并且能够可认知的人物形象。和幸福这个角色身上有很强的认识，当前农村的认知功能不是教育，是通过艺术的形象感染与认知。杨成虎分享到，研讨会中大家也谈及幸福到万家的演员表演都很贴切。郑晓龙说，做后期时，赵丽颖特别要求用自己的声音，并提出来要自己配。我一开始还有点担心，因为她是廊坊人，口音带一点北方的味道，可是我们的故事完全发生在安徽，是南方的。但是配的时候他特别尽心，效果也不错。双引号，饰演万善堂的刘薇参与了研讨会，他提及对于一个60多岁的人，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戏份，感谢有万善堂这样一个很有生活基础、感情基础、很有变化的角色。我在很多年前拍过一个戏，叫《黄土魂》，曾接触过一个陕西的劳模叫郭玉露，我跟他一起生活了3个月。他甚至不让我说普通话，他说你不能撇洋腔。他穿着打扮和万善堂几乎一样。我演的时候就把他的模板搬下来了，导演说不对，你不应该是这样。导演指导我该怎样从车里走出来，走到大家中间，这样才有了第一场戏。所以理论对于演员有时是不够的。我们演了这么多年戏，真没真过，真过；假没假过，假过；虚伪没虚伪过，虚伪过。演员一定有这样一个过程，融化于生活，
愿意把自己放下并感受生活。双引号。刘威又是万善堂。刘威在研讨会上，刘威也提到，郑晓龙曾在评价赵丽颖时说，她是有感悟力的演员，她不去演她感受不到的东西，这不就是我们表演的初心吗？我们很多演员为什么要演假的呢？双引号。赵丽颖是和幸福关于幸福到万家中的人物。中国文艺评论家协会副主席、清华大学教授尹红谈到，中国的影视和文学作品中，农村的女性形象是值得关注的。从白毛女开始到吴琼花，到新中国以后的李双双，改革开放以后80、90年代的露露，女人和井里的枣花，这些荧幕形象共同塑造了一个新农村的新女性。她虽然没有很高的学历，但是她善良、执着，又很聪慧。赵丽颖的突破在于，前2集她有点风风火火、傻乎乎的，而且这个人物和万家诉讼中对于女性个体的关注不同，有了集体观，和幸福视为自己，但是也为万家庄。文艺评论家仲成祥评价万善堂这个角色，他不是一个村霸，他是一个变化中、发展中，在新时代的潮流下不断的变化中的人物。一般的农村题材剧中，万善堂这个角色很可能会往2极方面写成一个农村致富的带头人或者一个村霸，但在幸福到万家中，他身上有鲜明的缺点和不足，有自身的文化的局限，比如农村这种家长是长期的宗法社会的遗留，加在村民身上的对他的盲目崇拜等等，造成了他的自我膨胀。但是他的一切出发点又都是为了大家好，虽然手段粗鲁，但总体可信、可亲、鲜活。双引号。也有嘉宾认为，幸福到万家讲述的是一个底线的问题。当很多人为了所谓的幸福生活放弃许多东西时，和幸福一直在坚持；当大多数人变得越来越世故甚至是快，把那个底线不断抬高的时候，和幸福还在坚持。其中也触及到了农村生活中深层次的矛盾，比如农村的落后势力、习惯势力和幸福为了维护自己正当的权利，被迫远走他乡，而且这种落后势力恰恰以维护道德的名义来出现，这个就是鲁迅当年所说的那种无意识的杀人团伙，也就是萧红在当年《呼兰河船》里写的那个戕害小团圆媳妇的落后的东西。这个东西在当前仍然存在，这部剧对此点到为止，给我们留了很大的想象空间。双引号。优酷副总裁张丽娜说，幸福到万家在播出前站内预约人数就已达到338万，成为近5、6年以来优酷电视剧预约数的排名第一。我们自己都一直认为，在互联网平台一个没有播出的剧，预约第一的肯定是仙侠或者是甜宠剧，从没想到一个乡村题材的剧有这样高的预约数。而这样的数据也让平台方感受到，虽然年轻人们总是说着要躺平，但其实还是喜欢奋斗的，喜欢那些能够点燃自己的东西。前2天我们连线采访各位主创，赵丽颖说，自己遇到挫折的时候，想到在某个角落有人在坚持自己的生活，就会感到很有力量。幸福到万家为何出圈？央媒点了3个人，说赵丽颖功不可没。前段时间的热播剧《幸福到万家》不仅能火到霸屏，让中国电视艺术协会举行研讨会，还能让官媒2次为同一个电视剧发声利剑，还是首页头条。幸福到万家真是又红又正。幸福到万家为何出圈？央媒点了3个人，说赵丽颖功不可没。确实，幸福到万家能出圈，关键是有郑晓龙与赵东玲的把关，才把剧拍得贴近生活，来源于生活。从剧中我们可以看到现实当中的家长里短，才能把剧拍得真实，把生活拍成了剧，有阳光，有真善美，让观众能真情实感追剧。此外，还因为有好班底加好演员，主演赵丽颖更是功不可没。农村题材的剧本来就不吸引年轻观众，但是我们和幸福赵丽颖做到了，各项成绩都很优异。试问现在同期女星谁能做到？她已经很优秀了，
赵丽颖的作品越来越优异，各种题材给我带来不同的角色感受。幸福跟知否一样，长尾效应。何幸福是一个具有现实意义的女性角色，遇到不公平的事情，她从来不会隐忍退让，而是选择为自己和家人争一口气。然而现实有诸多无奈，有些事情协商不一定成功，她就开始学习法律知识，通过法律捍卫自己的合法权益。我希望现实生活中可以多一些何幸福这样的女性，是自己的拼了命守护，不是自己的不争不抢。通过赵丽颖从对角色的认真摸索，到一起体验完生活中的酸甜苦辣，她走进角色，成为角色，将何幸福这一角色鲜活地带到我们面前。喜欢赵丽颖是被她那种认真又独立的品格所吸引，认真对待每一个角色，用导演的话来说，就是先走进角色再去演绎，不是为了演而演。所以她的角色塑造能力很强，还发现她是一位非常独立的女性，想要什么就努力去创造，不依靠别人去实现自己的理想。她配得上今天的成就和赞誉，相信还会有更大的突破。何幸福是个讨人喜欢的角色，不过与其说是围绕女主展开的剧情，我倒觉得更像是一部群像剧。除了幸福之外，万书记、王庆来、何幸运、王秀玉，甚至万传家，观众都可以看到他们的成长或者进步。好的故事，好的演员，好的演技，当然出圈了。剧中的几个矛盾点击中了农村的几个痛点。首先，婚闹，越来越肆无忌惮的婚闹已经成为婚礼的毒瘤了。有的婚闹令新郎新娘伴娘伴郎频频受辱，最后一句为了热闹新婚3天无大小大事化小，小事化了。通过这部电视剧，让身边的人懂得了婚闹如果过分是可以通过法律惩戒他们的。另一个就是征地问题，每个普通百姓都会配合国家的相关规定，但是不能让老百姓吃亏呀。就比如说王家和菜场的合同问题，有人说是王庆来家没有把费用说清楚，不应该再找国家赔偿。老百姓不是会计，也没有法律顾问，有时候考虑不到位是常有的事情，国家就是考虑到了这点，才一直强调不能让老百姓吃亏。老百姓考虑不到，你就捡到便宜了呗，你省的那点儿钱就是算计老百姓得来的吗？国家能让这部剧把这些问题反映出来，就证明国家是为老百姓考虑的。但是关键是你的懂法呀，懂得了你才能知道怎样通过法律维护自己的利益，才能让老百姓真正的不吃亏。一部剧真的最重要的就是剧情有讨论点，能引发观众思考，真的很牛。